一个都没杀掉吗？可恶啊！但感觉也不赚，我们上野也交闪现了呀。一个都没，日不得死，变形A一下。对，盖子啊！干嘛解释啊？这个兵线我再不走吧。 拉过来！但两级血人好像也不好抓，大炮。嘿嘿。 nice， 你走吧，自己猜啊，你这分我经验值玩不了，兄弟，那炸吧，走吧，游戏结束，游戏结束。 买要的话，要得买蓝宝石还得等。别怕，他是能来啊、哦！他没闪现的话，推到他就死了，我觉得。 怎么不去定他呀，哥们，定了他没闪现的这个路。来来来，动一下。应该没眼看我。 上路，上路，还行，再杀个一的就好了。这人是真嚣张呀！我靠 ，Q Q 一窝脸闪现 Q 我。 下路解个压力，也是五级了，我吃我一身塔。这波他不亏，反正。我他走我吃一下。 他这样能有伤害吗？女生类加魔抗斗，我不信你能有伤害的呀！失误了，我这个E没踩好，我操！
闪现，拉开，坏，我知道他闪现 Q 我，他的已经被我的这个E躲了，这波其实漂亮，已经被我的这个E躲了他的闪现 Q 了，奈何血量太低，一换一，各位。 杰斯不知道没交闪现。这一炮还是有点伤害啊。 就点燃就好了。嗯，你有没有闪现？我怕你。 引不到的钱够了吗？不，就和游泳一样。快，我们走。 中，我地上的猎物没人能跑，一炮不中啊，哥们，烫死！知道这一波为什么接着死了吗，各位？因为我的一毒没有解药。 直接不给他活路，我就不浪了吧。感觉莉莉娅是要出来整我。五灯，一跳就到你前面去了。 什么皮肤？咖啡甜醇，醉酒樱桃。和平他死了，拖一下喂鱼，有引不到了是吗？应该也能杀，A一下，再A一下，不急，有医术的，都得 A 一下，一起来走。 他没有传送的啊，就可以很完美的开他这个。嗯，我自己不想再去逛一圈，蝎子肯定会来啊，他不会走的，等他清兵吧，我这里没眼。 你有点嚣张，你打得过我吗？快点来吧，炸不了，炸鱼，炸不他，他不想玩了，他的TP还是没有。
说实话，我们这个血量，如果莉莉娅不是太满的血，我就秒他了。只要不是太满的血。就和游泳一样。很舒服。看，他也整魔抗了呀！我这边中野都开始做魔抗了。快，我们走。其实零杠七了吗？你就去演吗？这一炮有点厉害啊！哎，走，不用放，不用放，你放其他路，知道吧？其他路，随意一些啊。你小子这样 Q 我，有点太嚣张了吧？怎么直接死了？怎么知道我在的呀？感觉接着就往这里打炮，我感觉有眼，或者说这个眼在这边有眼。自负是你最大的弱点，一折队员啊，掉了一就这样一我脸，无敌了，就和游泳一样，刚好还能叠成菱形链锁呀！你别推我线啊，德拉斯啊，你推我线不好。Q 啊！带走，不慌，开杀喽！可以，一波让对面绝。